空军就像一只风神翼龙，爸爸就是风神翼龙的眼睛。空中防线的巡逻兵像雄鹰犀利的眼睛，时时刻刻地观察敌情，战严寒，斗酷暑，始终奋战在保障一线。少白杨树，不屈不挠，坚强勇敢，勇敢的光荣的，我爱您，你们辛苦了。我眼中的中国空军编织安全天网，救人民于水火，金色的朝霞在身边飞舞，脚下是一片锦绣河山，时时刻刻保护着我们幸福，捍卫国家领空，展现中国实力与国际话语权的骄傲，是一支非常伟大的军队，是一只翱翔于天际的雄鹰。中国的空军一定会越走越远，越走越好。祝人民空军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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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。